虎皮辣椒，无骨鸡爪。今天这个是贵州米饭，稍微粗一点，香辣脆。木瓜丝。朋友们好，吃饭！今天有鸭肉、牛肉，还有鸡蛋，还有香菜。香菜这个炒法，今天这菜太香了。
这一碗太好吃了，来一碗。今天我们吃这个线面配饺子。辣椒脆，萝卜干，玉米馅的，玉米猪肉馅的。